真世界太小了，搞咩咧？老公，我最近都是在刷到滑雪，我好想去。你们是要马尔代夫咩？那也不是不可以，马尔代夫贵一点的咯。去便宜去滑雪，那里滑雪最好了，我最喜欢滑雪了。哇，真的是。好啊。刚才那个好看一点。在干嘛？我们在买装备啊，好多物资要买的。买咁多仲貴過馬爾代夫。不要嘛你。也不是我想去，也不是我想去。哦。小时候都会下雪的，然后就是玩雪人长大，对不对？哦。关键是你爸妈没看过雪，你也没看过，你也没看过，对不对？只是带你们去，你们开心就好啦。没有，但是你开心，我们全家都开心。你看，我还给你买了帽子，这个多适合你的气质。什么鬼？拍照应该上挺好的，很有氛围感。我也可以让你们1秒进入氛围。是的。怎么样？唔使去啊！